我叫明月，乃上古镇守凡间的神秘。100年前，魔物鬼鹫破界而出，我持魂灯降服鬼鹫，他却在我身上种下了不死不灭、丧失七情六欲的诅咒。明月，既然你这么执着于守护苍生，那我便诅咒你，让你永世不得长生，永受孤独之苦。此后，我看着身边的族人挚友一个个的离开了我，唯有我被这诅咒困住，行尸走肉的活着。小姐，找到了，属下那片四海八荒，终于找到了解咒之法。解咒之法便是让一人倾心于您，然后再亲手杀了您，您便能恢复七情六欲，摆脱永生。我真的是活够了，所以我决定闭关，等帮我开关的人出现，让他爱上我，彻底终结这永生的诅咒。这是卓家禁地，他爷不准任何人擅自闯入。可我被追杀，难道等死吗？你们去那边，你们去那边。不管了，先进棺材里。我好像看到他往那边跑了，接着找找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今天风水宝地用一下，回去给你烧纸钱。对不起，对不起，对不起。你们最好别动我，小心我太爷爷扒了你们皮！卓启源，你就是个爹妈没了被卓家嫌弃的少爷，也就是最疼爱你的太爷爷护着你。可家主他撑不了几天了，没了靠山，你就是二少继位的绊脚石。二少，卓轩那个蠢货，我那好二叔居然为他儿子来杀我！他儿子开智了吗？让他继承卓家，就不怕卓家基业全部败光？少废话！你二叔说了，挡路的都得死，受死吧！啊！听好了，你唤醒了我，便是我的解咒之人。你要爱上我，然后再杀了我。啊！什么玩意儿杀了他？我不知道。放开我！我已用魂针将你我二人之心死死缝住。啊？什么？从此之后，你我共砍，你逃不掉，
别躲开，你是我的了。怎么会在我家？ No, turn up the sun. 说，你爱我？别乱来！来人，救命啊！你给我干了什么？你现在难道不想忍忍？到底是什么妖怪？就算是死，也不会被你妖术所蛊惑。真的不想吻我？这女人从人伤人跟切菜似的，又被她按着做那种事，现在腿都是软的，再不怕还有命吗？Make you believe I'm what you need. So beg, darling, please. 去哪儿啊？我看你衣服有些破了，我去给你买件新衣服。洞户房他还没爱上我，到底怎么才算爱上？难道要拜堂成亲？去吧，去买2套喜服，我要和你成亲。啊？哦，拜堂成亲后，他定能爱上我。之后，我再命令他杀了我姐肉。人不人要不要的，还成亲，真是个疯子！别过来！还想跑？再跑就打断你的双腿！你也不想瘸着腿跟我成亲吧？为什么偏偏是我？我和你认识不到1天吧？你必须要爱上我！我疯了！要爱上你这个妖怪！爱上我有这么难？我们昨天晚上在一起，不是很开心吗？既然你这么不听话，那就怎么样？我当下最恨别人摆布、被人控制，又不是你弄死我，想让我爱上你，绝无可能。是吗？是选择死，还是爱上我，成为我的新郎？多大点事儿啊，动什么粗啊？这样，你答应我一个要求，我们达成交易。说，你帮我重回卓家，让我的好儿叔付出代价。如果你能做到，我卓启源从头到脚都是你的。3日之内，卓家归你，你二叔的命，我亲自帮你取。不，就今日。魂灯复燃了，定是小姐苏醒了。魂灯与我同源一体，封印了我1半法力，所以庇佑你卓家，延你100年寿命。我入睡后就交给你了。小姐放心，我卓家子孙
定世世代代守护着魂灯，等你苏醒之日。我卓家百年繁荣富强，全是小姐的魂灯照顾。卓家世世代代都是守灯人，她若归来，定要将魂灯归还给她，千万不可懈怠，否则将大祸临头啊！老爷子，走好！到了，这就是卓家。魂灯之气竟在此处。原来你是周荣柏的后人，我记忆苏醒，魂灯也该物归原主。二婶儿，怎么看我活着，脸绿的，连粉都遮不住？敢这么跟我妈说话，你他妈找抽是吧？行了，纪元，你爷爷刚入狱，你还有心思跑去潇洒，还带着这个野女人进家门，这就是你的孝道。说什么？我爷爷不在了？你耳朵聋是吧？我妈说太爷爷死了，以后你呀，就抱着太爷爷的骨灰哭去吧。废物！你放屁！让我进去！离开！你休想再见到太爷爷！以后卓家老子说了算。谁稀罕卓家？我只要太爷爷活着！滚开！卓喜元，你跟老子牛什么？老子最讨厌你这副不服气的样子。老子今天就打得你心服口服。聒噪！你敢打我？我打的就是你。好啊，出息了！以为带着帮手就敢跟我登兵的少年，给我动手！妈，怎么动不了了？他的眼神怎么那么邪乎？好像一眼就能定人生死。让开，否则我不保证你们还能在这活着跟我说话。被人护着的感觉还不错。二婶，你也有怕的时候啊。之前你没少陷害我，把我当做家族弃子，我年纪小，只能装傻保命。现在呢，你和二叔还要设计杀我，真当我跟小时候一样好欺负？今天我就让你们血债血偿。动手！魂灯在哪？说。你忘了我们之间的约定了？你要帮我做的事不做了？我要魂灯。知道魂灯的人，只有老爷子跟前的人才知道。你怎么会知道？你到底是谁？我是谁？等你见了卓荣柏就知道了。拦我者死！妈，这个女人一定是冲着咱们家业来的呀！黄氏，你爸自有解决他的办法。我让他们竖着进来，横着出去。哼！哎，你认识我太爷爷？你要魂灯做什么？你到底活了多少岁啊？你无需知道这些，你只需知道交易结束后就要爱上我，并且为我做一件事。如果我说我没把握爱上你呢？没关系，我有的是耐心等你心甘情愿的爱上我，爱上我。
爱上我。我带你去找太爷爷。这边。你是什么人？那个就是魂灯吧？去，把魂灯给我拿过来。浊起源一靠近，魂灯就会变亮。站住！你到底是谁？这魂灯是我卓家的传家宝，护佑我卓家世代繁荣富贵。你一个陌生人，说拿就拿。爸，这个女人说她是太爷爷的故人，还说魂灯本来就是她的，你说可不可笑？卓家世世代代都是守灯人，他若归来，定要将魂灯归还给他。老爷子说的那位小姐，莫非真的存在？什么小姐？这早不来晚不来，老爷死了你就来了。刚才还对我们大打出手，我看他就是冒充的，就是为了家产。爸，这个女人在太爷爷的入殓之日闯入卓家，横行霸道，我太爷爷根本不可能有她这样的故人。不错，在我卓家如此放肆，来人，把他给我赶出去！滚出卓家！滚出卓家！滚出去！就是说你呢，快滚出去！滚出卓家！听到没有？滚出去！滚出去！卓家真是一代不如一代，看来是时候让卓荣白醒过来，好好说清楚。啊？你真的可以让太爷爷醒过来？催动魂灯，人即可复生。我呸！复活死人，简直是无稽之谈！你当我们都是傻子呀？试一试不就知道了。放肆！二叔就这么不想让太爷爷醒过来？昨天医生还说太爷爷还有3日，怎么我今天来他就不在了？难道是你们害死了太爷爷？胡说八道！爸，你怎么了？检查，我爸怎么会这样？妈，快救救我！检查，你别吓我，快停下来！检查，我们以礼相待，你却用这种歪门邪道来吓我们，你就这样欺辱卓家，这卓家的列祖列宗知道，一定让你遭报应的。那就让他们自己给我说清楚。让你狂，我现在就让你好看。你看，这是牌匾，像是在给他下跪。他若归来，定要将魂灯归还给他，千万不可懈怠，否则将大祸临头啊！妈，她真的要是太爷爷说的那个小姐，那我们岂不是要完蛋了？装神弄鬼，这爷爷的遗言怎么可能跟他有关系？他就是来夺遗产的。妈，但是爸这样下去肯定会出事的呀，妈。你行了，魂灯给你们就是了。你说你早这样不就好了吗？爸，你怎么样？既然你说魂灯是你的，那还是把灯交给你稳妥。去拿灯。
你真的这么狠心？老爷子为了保护魂灯，在灯上设置了机关洞阵，我看你还这么嚣张！这位小姐是老爷子的故人，刚才是我逾矩了，给收着吧。魂灯任我为主，但魂灯火焰明亮，却屡次因他而起。果然，他是我的命定解咒之人。暗算我，还敢伤我的人！你要干什么？我想怎么样？爸，太爷爷说的没错，我们真的要大祸临头了！别慌，这是天气的问题，巧合，一定是巧合。卓荣白，你的后人真是让我另眼相看，还不醒来？太爷爷真的醒了，这不可能！小姐，小姐，让卓家守魂灯，卓家倒是守得好啊！后代伐害同族，是非不分，这就是我庇佑的卓家。你凭什么对我卓家指手画脚？还不闭嘴！小姐息怒，是我管教不严，方才让他顶撞了小姐，求小姐饶卓家小儿一命。太爷爷，刚刚二叔百般阻拦，根本不想让你醒过来，他早就不顾血脉亲情，你还替他求饶？我卓家人脉本就不旺，我不想让卓家无后啊！义子，还不快给小姐下跪认错求饶！给他跪，凭什么？我卓家世代为他守灯，要跪也是他给我跪，应该谢谢我们团队。求小姐开恩，我愿以命偿还。以我主仆一场，我可饶你不死。但他们伤了你，你是我的新郎，伤了你就是与我为敌。今日我便了结了你。别过去！危险！救命！建成，交易完成了一半，你有没有爱上我？建成，这里外人太多了，我们晚上回去再说。好，那我很期待晚上。完璧归赵，给你。魂灯似乎很喜欢你，离你稍远，他便这般不安分。啊，开什么玩笑？一盏灯而已，它还能是活的？我去把车开过来送你，你等我。
难道魂灯死处长短，代表卓启源对我的心意深浅？等死灯已满，就代表卓启源已经彻底爱上了我。到时候再由他亲手杀了我，我便能摆脱诅咒，重获自由。就是你这个祸害，带着妖女回家，害死了我的丈夫。那一天，我就该让你死无全尸。今天，我要让你为剑圣偿命！给我上！你疯了！对，站住！站住！怎么还没回来？魂灯变黑，难道卓启源有危险？今天我要让你为剑圣偿命！不好！啊！你来了，你有没有受伤？没事吧？我没事，好着呢，一点皮都没破，别担心。还好我来了，差一点你就受伤了，解咒又差点落空。什么解咒？无事，以后跟着我，半步也不许离开。怎么回事？这小子怎么没有被撞死？那辆车呢？差点给你爷爷撞成肉馅儿，今天必须让你们这些杀人凶手伏法！原来是找了帮手，那又怎么样？今天你们只有死路一条，正好做一对虎命鸳鸯。见鬼！这钱我们不挣了，跑，快跑！废物，都是废物！我老公死在你的手里，我的儿子的前途尽毁。今天我跟你拼了！住手！妖女，你就跟我老公陪葬吧！这下你该死透了吧？你怎么死不了？因为我不老不死，没有人能杀得了我。不过，有一个人可以。妖怪！妖怪！等等，怎么？现在让他死，太便宜他了。我要他活着，亲眼看着我继承卓家。至于他那个不成器的儿子，永远得不到那个位置。这不比他死了更难受？杀人诛心，目光长远，不愧是我明月的人，挺招人喜欢的。别乱说。奇怪，你脸怎么红了？难道刚刚受伤了？体温升高，脉搏加速，却无外伤。难道魂灯上的暗器有毒？我给你检查一下。我没事儿，我只是吓着了。二婶交给太爷爷处理，我们回去吧。也好，正好去卓家，让卓永柏把继承权交给你。你对我好，满足我所有要求，只是为了让我爱上你。是。他好爱我，他就这么想让我爱他。
不就是我们的交易吗？只是交易？原来他对我好，只是个交易。可我为什么这么失落？现在你有没有一点点喜欢我？这对我来说很重要。我不知道。奢求人类的感情，果然麻烦。算了，走吧，去卓家找你太爷爷。小姐，卓轩母亲陷害齐远，甚至还想对小姐您痛下杀手，罪不可赦，请小姐吩咐。交给你处理。太爷爷，把他送进精神病院，我要活着让他看着我继承卓家。安排好后，把卓家继承家业的事宜给办好。让齐元继承家业倒是可以，只是他学业挂科太多。按照卓家的规矩，继承人必须要先拿到大学毕业证。太爷爷，我真的不是学习那块料。毕业证啊，按照古人说的，就是学满出师。我帮他拿到毕业证。使不得，使不得！小姐身份尊贵，这齐元他何德何能？怎劳小姐屈尊去教他一个小辈儿？这可真是折杀我卓家。他可高兴着呢，巴不得制造机会盯着我，让我爱上他。放肆！小姐教你那是你的福气，你还抱怨呢？我刚苏醒，正好了解这个世界。与启源一同入学，有何不可？也能趁机跟他培养感情，早日完成几招。既然小姐这样说了，那就听小姐吩咐。太爷爷，坐。太爷爷，你说一个女的为什么千方百计的非要逼一个男的去爱上她呢？那说明这个女人她爱你，是想跟你一起培养感情。哎，说说，是哪个女人爱上我的重孙子了？跟你说了也不信。嘿，你不说我怎么能知道的？快说说。是明月。混账！你竟然敢对小姐动心思，你知道她是何等存在吗？啊！我跟你说了，你也不信。你也不掂量掂量你自己的身份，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别打了，别打了！我告诉你，你给我断了你的念想，恪守本分，否则的话，我要将你逐出卓家。好好，太爷爷，你别生气，注意身体啊！自从这个女人进入卓家，我父亲无故消亡，母亲被送进精神病院，连家主之位也要被卓启元抢走。我绝对不能让卓启元毕业。现在你有没有一点点喜欢我？这对我来说很重要。他逼我爱上他，太爷爷却让我恪守本分，我到底该听谁的了？他奋不顾身救了我这么多次，我难道对他一点想法都没有吗？没有，绝对没有。明月怎么还没有办完入学手续回来？韩瑞，你看卓启元在那就是专门等你的吧？你看他眼睛都看直了。卓启元，你追我们韩瑞追得那么紧，可你就是个不受宠的家族弃子，根本配不上韩瑞。我们过来就是和你说清楚，你别再纠缠韩瑞。同学，卓启元，你干什么？
这是你的。你怎么能接别人的情书？你说让我爱你，那你自己呢？怎么能朝三暮四啊？情书？什么年代了还写情书？土不土啊？你哪个班的？大学是让你谈恋爱的吗？误会，这不是情书，是这位童爷落下的入学手续，我只是帮忙送过来。不是情书啊。同学，你助人为乐啊，多谢啊。神经。别我不知道他在想什么，他这么上赶着，这么献殷勤，肯定不安好心，以后离他远点儿。什么是情书？你怎么这么激动？忘了他是几百年前的古人，几百年前还没有情书这个词。情书是骂人的书信。骂人？对，所以以后要是再有人给你送情书，你就用法力让他们离你远点，记住了。哎，我在学校罩着你，你就放心吧。走了，该上课了。奇怪，卓启源怎么不舔你了？好像和新来的那个女生走得挺近的。那是他故意找的女生来气我罢了。放心，用不了多久，他还会回来继续舔我的。可是那个女生长得那么漂亮，一来就吸引了所有人的目光。韩瑞，你校花的地位不会受到威胁吧？他还没资格跟我相提并论，他哪来的？让他滚到哪里去！同学，刚刚那个女生呢，没你们两个想的这么简单。怎么样，要不要联手一起搞垮她？你有什么办法？这节课是体育课，真适合睡觉。哎，男女之间如何建立健康的恋爱关系？恋爱需要基于平等和尊重。废物，这么不务正业，怎么继承卓家基业？你就不能用法术把知识灌输到我脑子里吗？还要自己学，多麻烦！还敢顶嘴？你说了算。我知道你的学习能力很强，不需要我的魔法。加油，我相信你。你别这么温柔，我不习惯。你要是拿不到毕业证，耽误我的事，你就给我等着。这才对嘛。手机怎么在地上了？卓启源，你竟然偷拍我裙底！大家快看，证据就在这儿。不是，我刚一直在睡觉，不是我干的。照片都拍下来了，你还有什么可狡辩的？没想到卓清源竟然是这样道貌岸然的人。追不到韩蕊就算了，还干偷拍这种猥琐的事，太恶心了！胡说什么？我俩从小玩到大，齐安不是这种人，身正不怕影子斜，这肯定是误会。误会？那这照片怎么解释？怎么还死不承认？报警吧，报警就报警，怕你不成？卓启源家里有钱有势，就算报了警，最后还不是不了了之。各位同学，我是卓启源的堂弟，发生了这种事，我们卓家都嫌他丢人，不可能帮他的。韩蕊，你先别哭，这件事儿我来替你主持公道。卓启源必须为他的偷拍行为付出代价，今天他必须退学。退学！我让你胡说八道！
哎，你看你还恼羞成怒呢，自己的堂弟说你两句你就要动手。今天你这种人必须离开学校。在学校还是不要使用法术，太过招摇。让开！这个女人会点旁门左道的法术，就横得不行。今天这么多人在，她肯定不敢轻举妄动。我倒要看看她还怎么护着卓启元。这位同学，你不会想替卓启元辩解吧？启元无错，何须辩解？还是说，你看到了？我没有，但这手机就是证据。怎么回事？我的手好像被火烧了一样。事到如今，你还这么维护她这个烂人，你也是个女人。她刚才偷拍的时候，你竟然装没看到。要我说，你是她的帮凶吧？你有几条命，敢这么跟我说话？别以为我太爷爷对你恭敬，我就会怕你。其实你是我太爷爷的外甥吧？这么年轻当外甥，真厉害呀！我给你一次说实话的机会，告诉大家真相。什么真相？真相就是他偷拍我裙底，就算他给我道歉，我也不会接受。你维护他，你们就是一伙的。今天你们必须退学。你再说一遍。我说。我诬陷卓熙元，我造谣偷拍我裙底，只因为他最近疏忽我，我找他出气，想教训教训他。不是我说的，不是我说的，我说的是真话，是我和卓轩一起商议的，要把卓熙元和芈月赶出学校，让他们拿不到学校毕业证。你们怎么这么歹毒？不是我，他污蔑我。都听到了吧？鄙视你们！卓轩，就知道是你，这么不想让我毕业，是害怕我继承卓家吗？怎么会这样？韩瑞，你在胡说什么？我也不知道呀，我突然身体就不受控制了。对，都是这个女人，她会妖术。妖术？你在学校这个地方谈妖术？卓轩，你电影看多了吧？你母亲蠢，你比你母亲更蠢。再做蠢事，就不是一巴掌那么简单。把这事告诉校长，让校长处置他们。都是你，你为什么非要拉我下水？这事跟我没关系。卓轩，你想甩锅给我？好，大不了我们一起退学。你敢？都给我闭嘴！卓轩和韩瑞恶意诬陷同学，行为恶劣，根据校规处以开除、停学处分。我不能退学，校长。校规面前人人平等，谁也不能例外。等下到我办公室办理一下退学手续。熙元，你以前不是最喜欢我了吗？追我那么久，我只是一直没答应。今天的事情是我的错，我向你道歉，我们和解吧。和解？可以。跪下，道歉。你一定要这样惩罚我吗？是不是怪我之前没有答应你？其实我也是有点对你有意思的，就是因为你忽视我，都是因为他。我到底哪里不如他？你能别自以为是吗？要么乖乖退学，要么滚蛋！你这么侮辱人，我可是韩氏千金，学校里哪个人不捧着我，向我献殷勤？就连你以前也不例外。你敢说你之前没喜欢过我？郭子儿，欣赏了。他是我的人，以后谁再敢肖想他，这就是下场。卓启元，
别以为把我赶出学校，你就能继承卓家。只要我还在，你就别想坐我一天。Hey, what you do, babe? You got me twisted like that. Now 你之前是不是喜欢韩蕊？ on your body. 没有，都是谣言。之前我是替好哥们送信，他就以为是我送的。之后无论我去哪里，他都觉得是我在制造偶遇，以为我喜欢他。情书？那不是骂人的书信。既然是骂人的书信，他为什么会误会你喜欢他？我……还是说你在骗我？卓启源，你要是敢爱上别人，你会怎么样？我就把它放血，做成血豆腐。反正我也舍不得臭你烧。为什么他说这么可怕的话，我却很开心？我到底怎么了？对了，今天有人在抽屉里放了很多封情书，原来学校里有这么多人讨厌我。我倒是要看看他们究竟骂了我什么。别看了，我替你烧了。原来他们不是骂我，只是在向我示爱。卓启源，你为什么要骗我说情书是骂人的书信？我确实是骗你了，但我也是怕他们骚扰你，我担心你应付不过来。原来你在担心我，那你是不是开始喜欢我？那你呢？你喜欢我吗？原来他真的不喜欢我。哼，我很好奇，你一直以来都不喜欢我，凭什么逼我爱你？我与他共感，他心疼，我也会跟着疼。他这是伤心了。看看魂灯进度，快满了。卓启源，这是开始喜欢我了。糟了，我的法力正在变弱。那你呢？你喜欢我吗？他那个表情，摆明了就是不喜欢我，却还要一次次撩拨我，逼我爱他，哪有这样的道理？这么晚了，他怎么还没有回来？可他这么厉害，应该不会出事吧？我还是出去看看吧。他明明有法术，竟然还要坐车回来，还有别的男人送，我到底在担心他什么啊？我还是第一次见到有陌生女生突然打开我的车门，吩咐我送她回去，你就不怕把你拐走了？魂灯受影响，我的法力突然尽失，一时找不到回去的路。眼前这个人是魂灯选中的，想来是与我有机缘，何不一用？我刚才身体不舒服，多有冒犯，报酬我找机会给你。行，加个微信吧，到时候转给我就行。我没有手机。
你没有手钱，那告诉我个名字吧。我叫裴全，你叫什么名字？我让给我查查裴全是谁。裴全你都不知道，咱们学校的校草啊，家里有权有势，还被评为女生最想嫁的老公。什么野帮？我参与评选了吗？谁在那儿？出来！我来见我女朋友，你又是谁？女朋友？有时间的话，跟你女朋友配个手机吧。这么晚了，身体还不舒服，还要她自己回家。用得着你叫我做事？你身体不舒服？怎么了？我华丽浸湿了。什么？喂，你在做什么？你现在法力尽失，仇家那么多，肯定会遇到危险，我得以防万一。你担心我？别误会，我没担心你，我是顺手为之，毕竟交易还没结束。上午的话我没说完，是因为……别说了，我知道你不喜欢我，说什么让我爱上你，不过是拿我消遣罢了。我懂。你觉得我是在拿你当消遣？不是吗？不过我也不想深究你的想法了，随便吧。再说，我们之间本来就是交易，你不会忘了吧？我没忘啊。等你继承家业之后，就要爱上我，从头到尾都属于我。哼，行，你非要听我说那句我爱你 ，OK？ 我告诉你，我爱你。现在交易结束了，可以了吗？结束了。对，这样就可以一拍两散了。你生气了？没有。从楼下上来，你就一直在生气。我生气？我生什么气啊？我气你大半夜跟别的男生回来，我气你连句解释都不给我。我现在怎么越来越像个怨妇了？我只是偶然遇到了他，让他顺路送我回来，这些有什么值得你生气的？算了，不说那些了。我今天想了很久，你已经为我做了很多了。交易到此结束吧。你要是想听我爱你，我可以说10000遍。你也可以让任何人爱你，但我不想成为那个消遣。就这样吧，我们之间结束了。哎，等等，你到底怎么了？没什么。不行，你必须跟我说清楚。那是因为我爱上了你，满意了吧？你爱上我了？满了。他说的爱上我是真的。对，没错，我就是不喜欢你跟别的男人接触，不喜欢你对我的好，别人觊觎半分。你奋不顾身，救我那么多次，从小到大，从来没有人这么对过我。要我不爱上你，真的很难啊。可你呢？你连一句喜欢我都说不出，你根本就不喜欢我，你就是在拿我消遣。等等，谁说我不喜欢你的？你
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明月可是不死不灭之身，拥有无限的生命，想要谁得不到？可是为什么偏偏在你身上浪费时间？这些还不足以说明我爱你吗？你说的是真的？真的。那我们是互相喜欢的啊？你没骗我？没骗你。如果你敢骗我，我就……你就怎么样？不怎么样，我舍不得跟你丧丧。那我听你说，如果我骗你，就让我死在你的手上，怎么样？你不老不死铁质，怎么会死在我的手上？我从来没有像今天这么开心过。明月，原来你也像我喜欢你一样喜欢我。我身上中了诅咒，只有心爱之人杀死才能解咒。我求你，帮我这一次。你不觉得你太残忍了吗？那我怎么办？我是爱你，但我不害你。对不起，我知道你很难接受，但是你没得选。没得选？只要我不想做的事，没有人能逼得了我。我宁愿我死，也不愿亲手杀了你。原来只是一场梦。对不起，七元，我必须要让你亲手杀了我。行了，我再给你做早餐。我不死不灭了这么多年，身边的人一个个生老病死，离我而去，这种孤独比死了还难受。我从来都没有感觉我真正的活着，直到遇见了你。我保证，以后在的每一天，都会让你有活着的感觉。看他笑得这么开心，我该怎么告诉他？我身上中了不死诅咒，而解咒之法就是让他亲手杀了我，他怎么可能接受得了？太爷爷，你怎么来了？成何体统！我怎么跟你说的？让你断了你的小心思。太爷爷，我和明月是真心相爱，您就别阻拦我们了。你胡闹！我不会答应的。周员外，我和你单独聊聊。是，小姐。你们好好聊啊，别吵架。事情就是这样，是启源唤醒了我，
你也知道，我中了不死不灭的诅咒，只有最心爱的人亲手杀了我才能解咒。现在启源已经爱上了我，但他不可能亲手杀了你。是，小姐，我第一次见启源这臭小子爱上一个人，他怎么可能杀你呢？这根本不可能啊！所以我想请你配合我做一件事，他或许会动手。什么事能让他在最爱你的时候亲手杀了你？他根本做不到。他这一生中最在乎的人就是你，如果你死在了我手上，对他来说将会是最沉重的打击。所以我会让他认为你不同意我们在一起，我一时冲动杀了你，这样他就会把所有的仇恨归结在我身上，或许就会动手了。启源，你和小姐终究是孽缘。好，为了能让小姐摆脱诅咒，我一定亲自配合你。太爷爷，你怎么了？他竟然说明天就和你结婚，我坚决不同意。我养大的孙子跟这么厉害的女人结婚，那不是羊入虎穴吗？这么着急？太爷爷，算我求你了，我和明月是真心相爱，您就别管我们了。只要我活着一天，你们两个就别想在一起。哼！太爷爷，别担心，我一定会说服太爷爷的。为什么要说服他？杀了他一了百了，不是更好？别开这种玩笑，你怎么会动我太爷爷？你怎么知道我不会杀了他？好啦，我们一定会好好在一起的。今天天气这么好，我们去约会吧。不要心软，对不起启源，为了解除诅咒，我必须要让你尽快杀了我。好，既然要成婚，这魂灯就当做你的聘礼，它能护你周全，拿着。这太贵重了，你给了我，你的安全怎么办？我们不是每天都在一起吗？给你给我，没有任何区别。说得对。你先去车库开车，我换身衣服。好，我去车上等你。你不同意我们在一起，那我就只能杀你。小姐，我卓家世代为你守灯，死在你的手上，我无怨无悔。难道你就不怕齐源知道了他会恨你吗？他不会知道的。不要！太爷爷，太爷爷，是她这个妖女，是她杀了太爷爷。卓启源，你快杀了她，替太爷爷报仇啊！这不是真的，不是真的，我都亲眼看到了，这还能有假吗？卓启源，事到如今，你还要被这个妖女迷惑吗？不，你快动手啊！既然你看到了，那你也得死。不要！你疯了！你到底要杀多少人？杀人了！杀人了！太爷爷，太爷爷，你醒醒！太爷爷，齐源，不要怪罪小姐，要好好侍奉小姐。
爷爷，太爷爷，你不要走啊！太爷爷，我不能没有你啊！太爷爷。你知不知道你杀了谁？你杀了我最爱的亲人！我说过，他阻碍我们在一起，我为什么要留他活口？是因为他不同意我们在一起，你就要杀了他？是。你不是这样的人，不能心软，必须逼他亲手杀我。我就是这样的人，我就是这么残暴无情。怎么，你接受不了了？我不信，你在骗我。骗？对，我是在骗你。你不会以为我是真心喜欢你的吧？看到你一点点爱上我，还真是有趣呢。我对你只是玩玩而已，我不死不灭了这么多年，什么样的男人没见过？你又有什么特殊的？你说什么？玩玩？你不会当真了吧？真是蠢得可怜。原来是这样。刚刚看到你这么相信我，我都不忍心告诉你真相了。可是你太不识趣了，非要让我戳穿这一切。我求你了，别说了，求你了。真是太蠢了，我怎么会信了你？你想为你太爷爷报仇吗？想为你自己报仇吗？杀了我，杀了我，你就能一雪前耻了；杀了我，你就能报仇雪恨了；杀了我，我让你杀了我！报仇！我要报仇！百年诅咒终于解脱了。我做了什么？百年诅咒终于要解脱了。什么诅咒？你在说什么？太爷爷，你没死！这到底怎么回事？你们合起伙来骗我！结束了。怎么回事？你怎么变透明了？快告诉我，怎么样才能让你不透明？启源，对不起，我一直在利用你解咒，这一次是我欠你的，我再也还不了了。什么诅咒？你到底在说什么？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快告诉我，怎么样才能让你不消失？不要！明月，明月，你在哪儿？不要藏起来啊！明月！
启源呀，小姐她身上中了不死不灭的诅咒，唯有她心爱的人亲手杀了她，才能帮她解咒。这一切都是我跟她演的戏，为了刺激你，放大你心中的仇恨，你才能狠下心来动手。你说什么？是我害死了他，是我亲手杀了他。家主，少爷现在还没有吃饭，从昨天到现在，无论怎么喊他，他就保持这一个姿势，一动不动。照这样下去，少爷迟早要进医院的。家主，少爷他到底怎么了？请见。你为什么从头到尾都在骗我、接近我，也只是为了让我喜欢你？就连到最后一刻，也只是逼我杀你。你为什么这么残忍？你到底有没有喜欢过我？启然，他只是你人生中的一个过客，他本就不属于这个世界，你就放下吧，啊！放下？你让我怎么放下？我爱他，我要和他在一起。可他从头到尾都在利用我，他以为说一句对不起，我就能接受吗？我绝不接受。他那么神通广大，一定还活着。他肯定躲在世界的某个角落里，不想见我而已。我会等他，无论等多久，我一定会找到他。他别想抛弃我。1年前，卓氏集团前家主卓荣柏正式退休，其曾孙卓其元继承家业。如今，卓其元已成为身价100亿的顶级总裁，年轻有为，帅气多金，且至今未婚。卓总，根据您提供的画像，我们在全国范围内排查，还是没有找到您想要找的人。继续找。是。另外，门口有一位叫裴全的先生，说有要事找。是他，让他进来。卓总，5年不见，你变得沉稳了，再也不是我当时见你那副毛躁无礼的样子了。废话少说，你找我
有什么事？我昨天见过的那位小姐，不是一般人吧？和你有关系吗？我只是听到消息，说你一直不停寻找她，想来不是失踪了，是解除诅咒了吧？你怎么知道桀纣之事？我在家族古籍中看过这样一个传说：上古有神女明月，降服了魔物鬼鹫，被种下了不死不灭的诅咒。古籍中还附了画像，我越看越觉得，我当时见的那位少女就是神女明月。所以呢？如果她真的是明月，那她现在肯定一心解咒。看你的表情，是解咒成功了吧？那她将会彻底陷入轮回，成为真正的普通人。按理说，她应该已经转世了。你这样漫无目的的寻找，怎么可能找不到？你又有什么高见？她死后有没有留下什么特别的东西？那东西说不定就是找到的关键呀。有，他留下了这盏魂灯。这就对了，魂灯乃神女之物，与他有着千丝万缕的联系。启动魂灯，说不定就能改变到他的转世。启动魂灯，说不定就能改变到他的转世。上次怎么启动来着？哎，能不能给点力呀？帮我找到你主人。这是在哪儿？怎么在这儿？听说了吗？待会儿明家那位从乡下回来的千金要露面了，指不定要出多少笑话呢。是啊，一个长在乡下的私生女也敢来明氏集团接班，够格吗？明家？明月。我听人说，他母亲本来是有夫之妇，被明浩总裁一见钟情，强取豪夺，逼着他母亲生下了他。哎，他母亲恨透了他，觉得他背叛了丈夫，生下就把他扔在乡下。天哪，竟然还有这种事儿，那他也太可怜了吧！要不是明浩现在为了公司声誉，根本不会把他接回来。他们在说明月，可明月是神女，哪来的父母啊？明月。原来这只是一场梦，可为什么这么真实？这是5年来我第一次梦见他，可他却在梦里，都不愿意和我说话。周总，这次合作的企业有王氏集团的王鑫 CEO， 明氏集团的明浩 CEO， 还有徐氏集团的徐青 CEO。倒数第2个是谁？明氏集团的明浩 CEO。怎么了，周总？您听说过他？这个姓氏很少见，听过一次就很难忘记。难道做我的梦境是真的？明月真的还活着？查，快给我查！查这个明浩，他是不是有个女儿叫明月，刚从乡下接回来？周总，您怎么知道？明浩的家庭关系很复杂，他确实有2个女，有一个确实是刚从乡下接回来，今天就要回明氏集团。今天？备车，我现在就去明氏集团。这一切也太巧了，梦里明月的样子，还有突然出现的明浩，难道真的是魂灯在给我指引？5年了，终于要见面了。见面第一句话
该说什么呢？哎，两位，你们有预约吗？我们这个地方可不是什么人都能进来的。这是我们卓总，不是你们能得罪得起的。果然，这里和梦里的场景一模一样。那位从乡下接回来的千金要露面了，指不定要出多少笑话呢。我听人说，他母亲本来就是有妇之夫，被明浩总裁一见钟情，强娶豪夺，逼着他们母亲生下。都给我闭嘴！再多说一句，不然你们从江城彻底消失。你谁啊？凭什么这么对我们说话？哎呀，你瞎啊！他是卓氏集团新继承人卓总，还不快请卓总进去？卓总，抱歉，是我有眼不识泰山。怎么是他？他为什么会在这里？还和明月这么亲密？跟我离开！你是谁？放开我！你不认识我了？是我，卓熙元啊！这到底怎么回事？卓总，请你自重，月儿从小体弱多病，经不起这么粗鲁拉扯。你怎么会在这儿？你为什么接近他？他为什么会不记得我？哎，各位，你们这其中一定有什么误会。明董事长马上就到，要不大家先冷静一下啊。卓公子，这里是公共场合，你这么失礼说，被人看到可不好。卓总，我是来找人的，是来找事儿的，有什么事儿我只管说，你查清楚。这不是我认识的明月，我认识的明月绝不会露出这么胆怯的事情。难道是我认错人了？各位，我有一件事向大家公布，这是我阔别已久的女儿明月，在很小的时候因为一些意外被寄养在乡下，没有能够提供更好的物质条件给她。现在我要将所有一切最好的补偿给她，所以今天我宣布，明月将持有明氏集团1%的股份。另外还有一件喜事，我已经为月儿安排了一门婚事，那就是她的未婚夫裴家少爷裴全。卓总，你冷静一点。明总可是我们公司重要合作对象，明月小姐是不是你要找到的？还需要慢慢核查。我一直是这么想，你现在冲上去，不仅会影响合作，还会落人口实。他说的对，这个明月对我这么冷淡，性格脾气大不相同，我不敢笃定他就是明月。可万一他要是装的呢？月儿，你在这儿等我一下，我去就来。走，接一步说。卓总，盯了我一天了，到底想干什么？他到底是不是明月？卓总，你在胡说什么啊？她是我的未婚妻，明月，跟你口中那个人根本就是2个世界的，和你更是没有半毛钱的关系。我警告你，你要是敢骗我，我卓奇缘有的是办法让你不好受。我会让你知道什么叫生不如死。卓总，饭可以乱吃，话可不能乱讲。这里是明家，最好给我收敛一点。这是你同父异母的姐姐，不知道打声招呼吗？妹妹刚从乡下回来，不懂规矩很正常嘛。我们一起喝一杯吧。姐姐，我身体不舒服，不能喝酒。以后要留在明家，出入各种应酬场合，不会喝酒怎么能行呢？不舒服，刚回来就摆架子，
假如把你当妹妹，我可不会惯着你。哎，可把妹妹，可把妹妹，干什么？不怪他，是我不小心把酒洒翻，我先去卫生间处理一下。月儿是我的未婚妻，我今天来就是给她撑腰的，再敢欺负她，以后我就让明家只有她一个闺女。这么拙劣的手段，也该让他吃点苦头。卓总，你怎么在这儿？你姐姐这么针对你，你就不会反击？卓总，这是我们的家务事，不劳您费心了。为什么不理我？真的不认识我了？卓总，我刚从乡下回来，不认识什么世家名流，抱歉。别装了，你演的那副委屈模样，差点连我都骗了过去。要不是我跟了过来，还真看不到这一面，扮猪吃老虎呢。卓总，我听不明白你在说什么。是听不懂，还是装听不懂？你心里清楚。我不信一个在明家危机四伏的私生女，会是一朵小白花。从头到尾，你的演技太假了。知道我为什么说你假吗？因为我打小也是生活在这种家族里，只有装傻才能活下去。你的演技还真不如我。周总，我没兴趣听你说这些，我们之间也没有过任何交集。等一下，你和我的一位故人长得一模一样，脾气性格也很像。我和他之间有过一段匪夷所思的感情经历。我找了他5年。卓总，我对你的情史没兴趣。等一下，我警告你，别纠缠，要不然我上你！是你，就是这个感觉，月儿，你以前就是这么对我的。我这是碰上了什么神？我警告你啊，别这么叫我，真恶心！以后也别出现在我面前，否则我不会像今天这样客气。是他，他就是明月，他真的还活着。我找到他了，多亏了魂灯。罗总，那个女人真的是你要找的人，可她为什么不记得你？她这叫投胎转世，你不懂。转世？可她现在有未婚夫了，你怎么和她再续前缘？而且碍于她的身份，就算她被接回明家，她现在的日子肯定也不好过。光她那个姐姐就够给了10万。您这时候横插一脚，破坏了她的联姻，对她来说不是火上浇油吗？把明家所有的资料都给我，我自有办法和她重新培养感情，让她就此离开裴轩，重新爱上我。等等，项目资料在哪里？我需要一份。妹妹，你看着好可怜啊，怎么大家都不理你啊？你可是明家千金，各位以后可不许这样。这是她应得的，一个私生女也配待在我们部门。给我闭嘴！我们是好姐妹，她不开心，我也会不开心的，可别区别对待，听见没有？是，您家有小姐说的对。不过今天要没有大客户投资，这项目可就黄了。明月小姐还是自己主动离职吧。明月小姐，有一位大客户来了，指名道姓要您亲自参与对接。不可能！你确定没搞错？知道是谁吗？是卓氏集团的 CEO 卓其源，就在总裁办公室等着。
又是你。这么不欢迎我？我好心来帮你，想着帮你公司注资几个亿，现在看来确实不需要我。那我走了，我不信你不叫住我。3、2、1，条件？什么条件？说出你的条件。我不相信你会这么平白无故的帮我，你总得有点理由吧？因为将来你会喜欢我，成为我的老婆。你找死啊你！开玩笑的，开玩笑的。你到底是什么人？为什么要来纠缠我？当初我也很好奇，你为什么偏偏选中我，让我爱上，纠缠我之后，又离我而去。你知道我当时有多难过吗？有多么想问问你，为什么宁愿死，也不愿陪我留一时？你到底在说什么？我根本就不认识你。我知道你听不懂，有的时候我也觉得发生的这一切太匪夷所思了。但现在命运让我遇到了你，我怎么能放弃你？这大概就是量子纠缠吧。我不会白要你的投资的。说出你的条件吧。亲我一口。妹妹，怎么跟客户谈这么久啊？要不要姐姐来谈？你是谁？有没有规矩？进来不知道敲门？周总，这位是明家的嫡千金明家如小姐，她在我们公司的分量比明月小姐可重多了。如果您觉得明月小姐能力不够，不如换明家如小姐来对接。别这么说，妹妹也是挺优秀的，不过是爸爸更注重我一些吧。装什么？你算什么东西？也配和我对接？我打小就见多了你这种捧高踩低、内涵别人的货色。你以为我坐上卓家这个位置是混来的？如果卓总这么觉得，那我也没办法了。我这个做姐姐的，想替妹妹说两句好话，还成了我的不是了。我走就是了。站住！你不会想回去找你爹告状，然后颠三倒四的说是明月欺负你吧？我警告你，千万别这么做。你要是真这么做了，我可太知道怎么让一个人消失得无影无踪了。我知道了。帮你报仇了，爽不爽？以后他不敢再来欺负你了。你为什么要这么做？我不会感激你的。你以为你拯救我于水火之中？不可能，你太天真了。我不需要你的拯救。你的英雄病在我这里十分可笑。你走吧。那你需要什么？我只是想要帮你，我想让你多喜欢我一点点。我保证，我能满足你任何要求。任何要求？任何要求。那我要整个名字，我要明浩的命，你能做到吗？你帮我夺回卓家，让我的好人叔付出代价。我的对手从来都不是明佳如那样的跳梁小丑。
你可能也没想到我会有这么大的野心。我自己也知道，这条路难于登天。明浩当年对我的母亲强取豪夺，逼她生下了我的母亲，恨我入骨。从我出生起就把我丢在了乡下。我从小都看人脸色，苟活至今，我所有的痛苦根源都是因他而起。所以我要他的钱，我要他的地位，我要他所有的权利，我要他为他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好，我答应你。我以为你看穿了我的真面目，看透了我的恶劣和伪装，就会对我有所厌弃。我喜欢的就是你这种看不起任何人、高高在上的样子。以前的你就是这样，强大冷漠，生人勿近。这人又开始神神叨叨的。唯一不同的就是，你现在比以前更有人气了，也更鲜活了。以前的事儿，你最好别记得了。那段回忆太痛苦了。我亲手杀死他的事，怎么能让他知道？总之，我很喜欢你现在这个样子。你如果帮我拿下明家，杀了明浩，我会考虑跟你在一起，跟裴全退婚。好，成交。那你目前有什么计划吗？下个月底就是股东大会，以明浩那种人，肯定会不择手段地保护他大股东的位置。我如果揭穿他，对他造不成任何威胁，反而我会落下背刺父亲白眼狼的骂名。至于他对我母亲做的那些事，又是陈年往事，对他来说更是无足轻重。所以我需要一个让他彻底站不起来的方法。你想到了什么？他不是爱营销、爱女人设吗？那我们就推波助澜，好好帮他推销推销。如果一个爱女儿的父亲在股东大会上女儿失踪，他应该很着急吧？就算是不着急，他应该也装作很着急。毕竟他可是以家庭为重、爱女儿的好父亲。你怎么这么聪明啊？用他的女儿威胁他，逼他退位，这招太妙了。即使是这样，也只有一半的成功概率。那些股东凭什么认为我一个来自乡下的灰姑娘能执掌大权？有我给你撑腰，我看谁敢说个不字。有时候我真的很好奇，你这么天真，这么没心没肺，怎么在卓家活下去的？哎，你刚才对明佳如说的那些话，有没有掺假？其实我刚刚也就在你面前耍帅。我能继承卓家，一半也是你的功劳。可你不记得了，在我眼里，你以前就和现在一样优秀。我就跟在你身后帮你打杂，现在也帮你打杂。打杂？你可是卓氏的继承人，难道你甘愿跟在女人后面打杂？嗨，说什么呢？我乐意，而且我并不觉得有什么丢人的。好了，股东大会就按照你的计划执行。
我去买通记者宁香浩，大肆宣传明浩爱你如命的形象。还有那些股东，我一定让他们支持你。合作愉快。你怎么来了？我来接未婚妻啊。你刚才见卓启源了？没有。为了保护你，我在你身边安排了人。你去过哪儿，见过谁，我都知道。你监视我。你不能和他在一起，你是我未婚妻啊。我跟他只是合作关系，根本没有你想的那些事。别再骗我了，我的线人都告诉我，包括你和他的交易。你想拿到明家的控制权，还有股东大会的社区，这些就不用我多说了吧？你说的那些，我都不知道。哎，我告诉你，你在卓权心里没有你想的那么重要。放开！你想合作可以找我，他能给你的，我一样能给，甚至比他给的更多。我跟你不过就是点头之交，如果不是联姻，我根本就不熟。你说的这些话，我都不相信。你不信我，那你为什么信卓启源？你和他不过也是几面之缘。你对他为什么有这么大的疑心？因为我知道他对你做过什么，你难道不想听吗？放开！我根本就没空听你这些无稽之谈。他曾经为了他太爷爷，在你胸口扎了一刀，这样背信弃义的人，值得你信任吗？无稽之谈，我跟他根本就不认识，怎么可能发生你说的那些事情？那是因为你失忆了，你是转世重生的明月神女。这几天怎么总是有人说这些神神叨叨的话？裴少，我不知道你说这些话是什么样的目的，但是你监视我，已经触犯了我的底线。对不起，我只是想为你好。你如果生气了，我可以道歉，也可以赔偿你。我很感谢你这段时间对我的照顾，也很荣幸能有你这样的未婚夫。但是我也请你以后不要再监视我。最后，我想拜托你一件事情。什么事？你知道的。外面那些人说我的话，我想请你装作不知道，就当是你对我的补偿。好。爸，你不能把股份给妹妹。爸，姐，你别介意，都是被我宠坏了。哎，玉儿，坐。明天就是股东大会，你也一起去，长长见识。先生，您最近爱女如命的热稿到处都是，今天还有电视台邀请您做嘉宾，谈谈对女儿的教育呢。好的，等会儿我去准备。先生有2个女儿，真有福气，据说把芈月小姐从乡下接回来，咱们民氏集团的股票都跟着涨，媒体都在夸您呢。果然不出我所料，明浩已经完全入套了。爸爸本来就优秀，我跟姐姐还有许多要向您学习的地方。唉，要是你妈妈有你一样这样软的脾气就好了，也不至于我们父女相隔两地，到最后她也不会抑郁而终。爸，你对我妈有过后悔吗？你都在外边听了些什么？我什么时候亏待过你们母女？都是你妈硬碰硬，不知好歹。
把强暴说得这么轻描淡写，把所有的罪过都推给别人。我的好爸爸，我竟然还对你抱有幻想。股东大会，我势在必得。你姐呢？怎么还没来？爸，我已经派人去找姐姐了，你放心。坐。股东大会正式开始。综上股东大会的结果宣布。等等，让我女儿明月来宣布。明氏集团最大的股东明浩先生，以18.9%的股份优势，继续接管明氏集团，成为实际控制人。发生了什么事儿了吗？明总，不好了，你的女儿明佳如被绑架了。什么？绑匪要求你放弃明家的所有股份，否则就撕票了。这绑匪真是狮子大开口，不会是您的仇人吧？爸，我好不容易才跟姐姐团聚，你一定不要让她出事。明总这么爱女儿，肯定会不惜任何代价救下女儿的。是啊，明总爱你如命，肯定会放弃股份，想都不用想。被架到这种地步，我不信你不放弃股份。限时1分钟，给你选择，是放弃股份，还是你女儿死了？我放弃股份。卓总，他同意放弃股权了，现在可以办理转移了。接下来就看他的了。明总真是深明大义，爱你如命啊！明氏集团股东大会结束，股东重新洗牌，谁将成为下一任最大股东，目前仍在博弈中。而最年轻的股东明月，在这场股东洗牌中逐渐崭露头角。凭借未婚夫裴家的支持，卓家的注资，再加上他出色的工作谈判能力，明月深得各位股东的信任。更有媒体博主猜测，明月将是下一任明氏集团最大股东。没想到短短几个月，你就收获了这么多人心，看来明氏集团将来必定非你莫属了。怎么样，对这个结果还满意吗？还行。那我们之间的约定是不是该兑现了？我们的合约还没结束，你少乱来。那我可以提前行使一点福利吗？对不起啊，没忍住。仅此一次。一次。你少得寸进尺。我的心跳因你炙热，更因你永久。裴少，你和月儿的婚姻马上就会结束了。你说说你跟我抢什么呢？就算你比我先找到他，又怎么样？最后你什么都得不到。你怎么能这么理所当然和他在一起？你忘记对他做过什么了？你是怎么为了你太爷爷在他胸口刺了一刀，害他魂飞魄散？你忘了吗？看你表情，应该是记得是吧？那你觉得他如果知道你对他做过这样的事情，还会和你在一起吗？你怎么知道这件事的？要想人不知，除非己莫为。再说，
收买一下卓家的老佣人，很容易知道事情来龙去脉。卑鄙无耻！我卑鄙？那比起你杀了他，还舔着后脸和他在一起，到底谁卑鄙？你到底想要干什么？我想要干什么？我想让你知道，就算我不能和他在一起，我也要在你心里埋下一颗地雷，让你日日心惊胆战。好自为之吧。我要报仇！不要！我想让你知道，就算我不能和他在一起，我也要在你心里埋下一颗地雷，让你日日心惊胆战。少爷，您发烧了，我马上叫医生过来。这么多天，卓启源都没来缠着我，他不会出什么事了吧？喂，请问是哪位？我找卓启源，他怎么不接电话？是明小姐吗？卓总他发烧了，正在休息。好，我马上就过来。明小姐，就是这里，卓总还在睡。你为什么在一直看我？对不起，小姐，您长得实在太像卓总的一位故人。我先下去了，您有什么事儿记得喊我。你怎么来了？别碰他！怎么转身又是一阵心痛，只好攥紧双手，眼泪的流。你说往前走，往前走，别回头。你说好对，怎却婉转走马灯。这是什么？为什么会有我？他怎么会这么真实啊？你都记起来了？这些回忆都是真的，是吗？我们好不容易才又在一起，我找了你5年。我不能再失去你了，你原谅我好不好？原谅我当初那一刀好不好？我知道你不是这样的人，也许当时你也不是想故意伤害别人，可是他是他，我是我，我们的经历不同，心境也不同。你们是同一个人，我害了你，这一刀我还给你，这样我们就两不相欠了。如果这样做能让你好一点，这也许是个办法，但我不愿意让你这样做。为什么？我要你永远都记着这一刀，这样你就永远都亏欠我，以后就只能处处迁就我，让着我。闪烁的星河错落相拥，
好，我答应你。你这么好，我怎么可能不迁就你？从此之后，我不放手，你也不许放。不放手，再也不放手。太多风景，游览的途中，请给